鳄鱼那么帅，你说他面恶心善？说我说路程时间什么意思？志刚，我今天的早上的行程是9:20多，然后我机器收好洗一洗，9:40，然后我就去隔壁去吃东西，吃午餐，然后花了90块，吃到10:10。然后我就从八卦山开始骑摩托车骑到高铁，大概10:40到。然后10:40到，我就在高铁那边，我就稍微逛一下。不一样，上课逛一下，我就11:25的。然后11:25的到台南高铁。到台南高铁。嗯，然后12:0611:25从台中高铁出发，12:06到台南高铁。坐计程车到这个地方是12:40，然后准备一下机器，1点开播，就这样子，1点开播，所以清晨就是这样子。来啊来啊，高铁啊！这种天气装猛的很可怕。啊，这个来给你，不用怕，你长那么好看，你装猛的也是。明天也赶场吗？明天没有，明天我只有乌日。明天我只有乌日，我是台中人啊，没关系啊。我有找龙王庙啊，来开哦，哇，漂亮哦。我没有买车，我没有买车，因为我不喜欢开车。我会开车，我不喜欢开车。啊，我们带五车。对啊，扣！我下昼八点就对台中出发，到家。带五车。你家附近那些停车场啊？有啊连冰都起价，2350，连冰都起价了。啊？你说你们渔港那边都涨了？来，因为爱吃蛋黄，放来放来，你家带谁？台中来高雄不会很远吗？坐高铁就好了。坐高铁就不远啊，从高铁你从高雄到台北也1.5小时而已，哪有很远？开车就会比较远，开车就很累。开车，因为我为什么不开车的原因就是，开完以后，然后开车回去，我比较累。我弟比较厉害啊。明天这里是我弟播的啊！明天会直播啊！哎，你们是新人是不是？怎么还在问这种问题呀？三个肉包，就是鸭肉丸，都好吃。阿妈丸，味道都不一样。两种都好。阿妈丸，爱吃啥拢会吃。哎，融合酱，这个是爱泡辉哥，辉哥的是爱干杯麻辣火锅。麻辣火锅可以丢这两种丸子进去。啊，不会加母鸭。哦，那种合酱。
新达港这边有火车站吗？当然没有啊。新达港有飞机场而已。有渔港，你可以那个骑那个水上摩托车，可以到，然后到后面停下，后面就可以停了。你可以骑水上摩托车骑到后面。你要办哪一关？抓金草泥啊！我为什么不开车？因为我平常没在用车。上次几年前有开车，后来因为太有一次要用车的时候，发现没电，太久没开了。警徽长，那个郑丽健飙车了，然后就把它卖掉了。郑丽健，郑健，你打得上吗？要为有油带呀！两万汉子一曲，我先过来解，我车安的人唱，为咱唱这条。今天讲的是，伊喺 KTV 就是第一条就出一条。唔是唔是，即系九过三巡了，这条快到手。带大车。那时间到，那就是一条。啊，伊人讲要上车哦，哎，哦，啊，坐无少，坐船啊坐哦。哦，这船啊票真俗啦。从金门开船过去买吗？可以啊，你有办法开到就过来买啊。起一票到底哦。都久无起叫哦。起叫哦，起叫起叫，差不多爱挖车停在附近。OK， 烧金船你啊。我这嘛无看。哎。有啦，差不多爱停几百两，我搞了一种物件。哎，我物件收济，系爱登记者，安尼我。他们爆炸。我分季节的，一点没爆炸。哎，好久不见。哦，这是淡水大哥啊，哦，都过来啊。淡水啊、哦。哦，都要炖开用啊。淡水啊、哦。我开了五个多小时。哦，看照片都过呢。大塞车。大塞车啊，今天。淡水。淡水，淡水。从淡水开车下来。从淡水下来，真的哦，淡水大哥，从淡水开车下来的。从大哥的。从淡水开车下来的大哥。哎、欸，后日带马哥回来。我好啦，我喜欢用钱买食物跟买时间啦。等下我给你广告信息。大哥开五点钟先到哦。哦，俺淡水大哥九位。开了五个小时，五个多小时。准啊，多少人嘛？开车啊，开准啊。车他车啊，走那他走。对，给你看，很漂亮哦，又好吃哦。怎么还有一个月？他的蛋疼。哦。真高的蛋疼啊，卖两块多一打。你想退的去退来就对了。嗯。小黄。小黄啊。哦，我记得是啊。我给个软瘦啊嘞，你老师嘞。那个一般的水饺的三倍大。一块呢，好不好？买一份试看。一盒有六颗。你第一次没买，下次也没了哦。对哦，真的、哦。有啦，那个卖场有在卖。我卖到这个礼拜就没了。卖场。一 K 啊，一二五。对。哦，三盒。100块。不要算了，喜欢吗，弟弟？一颗大概这样子。我卖你便宜哦。超便宜哦，快没了，我看一下，是快没了，是已经没了，剩这些了，剩下明天最后的机会，暂时，就明天再上不了，刚才几多天，过来讲吧，来，那你问问，所以你爱吃黄的，明天再赶紧哦，今天去明天再赶紧来哦。对啊，搅黄，搅黄快没了。来，我们找文坚哥啊。对啊，真的要带水大哥来。对啊，看乌日常，我跟他说。找文坚哥啊。啊，我现在跟系统没有很熟，我现在跟系统不熟了。系统刚刚在整个湖边那边。你在？哇，尾鱼。鲤鱼，来阿龙大买，龙大表王，龙胆石斑哦，最好，超漂亮的哦。你有货买，新货买，两条吧。
许小姐啦。鱿鱼花两包。鱿鱼花。米花有米花。有米花。鱿鱼花有米花，你帮我弄。有米花。我是没鱿鱼花哦。不要乱讲。好啦好啦，开始开始，你们讲啥来当点嘛哈？陈明伟，那个是鱿鱼。哎、欸，啊，这是小雪，坐车。鱿鱼分三百，明天有机会来看中了。好啊，翻开刚刚过来，明天。一分三百块而已。明天，明天我不在啦。还没有，没有酒啊。没有。围场现在没卖了，夏天很容易爆掉。有进货吗？没有。为了围场，我花了一堆钱。一颗坏掉，整箱丢掉，整箱哦，不是整包哦。不是整包，而是整箱蛋掉。蛋掉，我的鸡鸡掉。我的鞋啊，哦。原本是要丢掉的啦，后来不得了。哦，是干嘛假大三角而已。来，钓一部落先。好，钓一部落 ，OK。帮他留。三星天早，小高一早啊！九零后小高一五万，这么早是什么意思？没有很早啊。这是小卷还是？这是小这个、哦，你说这个、哦，这小卷，这小卷。鱿鱼是旁边这个，旁边这个才是鱿鱼，这个是小卷。这是鱿鱼。怎么分哦？怎么分哦？哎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不知道怎么讲哎、欸。看虚虚吗？好了好了，我好了。还是看表皮。他让你留了。他两份，对，他没两份。哎呀，没有看过的脸，我的脸不重要了。刚好，哎呀，来。二来，你先来。哦，阿哥来钓鱼铺喽。那些鱼超级贵的。来，这阿哥你鱿鱼来，一人一份来，免五百，来三百份。大姐大大，你要什么要讲哦哈？来三百块的，来两百、三百、四百、五百，来六百，来七百个请你。总共我你吃一礼拜七百，三百块两块，紧嘞紧嘞，最后一个人去，留下三百块，我后头我做好，来三个要赶快。300块鱿鱼，赶快哈，等一下才有了。来阿娇的夫人在这边，久违的娇的夫人。哦，这道差不多要分两个月了，钓鱼部落。哦，几人几分？没三百，来200块得，200块这碗阿婆嘛，小麦姐啊，你这回办，这回去你不用洗了，就加了，没水加了，打开。这边右边这个是旗鱼，来200的，左边这个要我没三百，来200的。好，有可能是尾鱼，有可能是尾鱼，200块有可能是尾鱼，真的很好吃哦，哦。而且没有吃的，这边的是旗鱼啊，这边是旗鱼。钓鱼的量多一点吧，哦，所以拢总无吃啊。一包好，两公斤那个500，免300，秋凯200块得200块。200块。钓鱼捞多了吗？只有一个客人要吃，哎呦，这一个就顾不出人了。几位妹娘，好，谢谢你们。方兰你好。来，明伟你好，明伟你好，大岁祥你好。都有。哎，这位姐，请问，来阿香黄女士，该妹妹来，之前要在家里外宾啊。我长得很秀气。妹妹怎么了？说我像宋。你要黄女吗？在家里黄女的黄尖叫。我来吃鱼蛋喝 ，OK。来黄女，我爸过来，两个人给妹妹一半了。他另外我是不咧卖啊哈，因为一半做电台，加摆一半啊，已经摆了啦，又搞加摆一半来，500块多，三百来四百哦哩，来500多，来500哦哩，来500块少一个人给吃吧。来我爸来，你两个妹妹呢？来500块来，一只不到100块，有没有吃黄鱼的？没有，没有人想吃黄鱼哦。哇，太厉害了！各位快紧，啊你各位要吃啥？哎，来鱼呢？我先妹妹，我这妹妹哦，讲咩鱼呢？疯狂尖叫有九鱼呢！呜呼！我来，这多好诶！原来伊真正听我讲话。来卖买1800来，我爸看到鱼能在搞哟，非常的好。来一条，现在就200上下了。来三条给你，来四条给你，跟你们讲哈，今天鱼能降价多赚钱哈。来我爸过来，500块，但是在这里啊，那就不客气了，演珍珠港，来，我把进来，好莱坞演珍珠港那一个男主角，
啊，我说那个就是太 over 了。来一了，来一了。我还怀疑他为什么要那样讲，他是想要骗我的。来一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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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演珍珠港的那个男主角已经很久没有演戏了。是啊，你现在这边问题要是大号吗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你说的不要笑，来一了，我把龙灯再讲哈。哎呦，来，阿哥在讲啊。二节四现在很贵哈，黄金三角关在变好凶，没五百，没四百，来三百块，我的三百块来二节四，输任二节四，这个不会啦，来，没五百，两包哦，两公斤哦，来三百块的，谁要输任二节四，来赶快来三百块，最后一位来输任二节四，三百块，别急啦，这几块几公斤呢、啊？是名厂商者哦。来三大公，小姐要五份哦，谢谢你们，太好了，五份就是1500啊。好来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，他也没有在听啊。来来，我们下来来，来来，我进到二全市马家两个啊，春节让给来三大公的，一样两包哦，两包哦，哦，这是会辣的，进到二全市，来三大公了，300块。这两斤的生产包瓜，西亚大包，这样送烧鸡哦，两包三包对账，来接下来沙发。还有什么玩笑呢？包给三八婆呢？二来啊，峰哥被爱上，帮爱婆列克不是不是。哎，请我们淡水大哥停一下，不是帮爱婆列克，很久没有听到他的声音了。鲷鱼腐肉应该有，那如果还出来的话，应该会维持一阵子有。包里外公拢起价啊，我起码爱花九十三吧，但是吼、哦，后日买个台戏都，你啷个先甲你讲一下，起价别开，但反正百货啊，都包里切片非常好吃，来三包来四包。老兵说几百两无啦，后日摆来，我真正无安尼，无安无安尼袂灵。来共买五包，来两包都200块。现在真的是真侪欢喜的啦，啊，起价都袂安尼。来包伊两百块，最难买买的吧，最后两位了，这解冻就可以蘸料理了，非常好吃。来我包两百块，最难买只包伊包，有啊拢讲买俩吼。来，谢谢。来，真谢谢你啊。好，你喝两包。来，阿你吃出来，直接全部包俩对不？对不？应该是多啊哈，来外公哦。有啊，他们有宅配啊。这个是带头的鱿鱼圈哦，我给你包。那个你看，你看一下这个聊天室，聊天室的最上面，聊天室的最上面有一个连结，只有这五包而已哦。这个连结啊。金融差几多钱啊？一包两包，不要变大钱，多多。这个是脸书的社团，100块来。带头有那个是脸书的社团。对啊，游戏包两。好啊，这么痛，每一次加入社团就可以了。加入社团。好啊，不要不接啊。我转去我包两。你要问什么问题都在里面都有，你想要回问的什么问题，里面都有。几包来，光一。来，几包来。最好能包啊，带头有一圈，这个很方便。回去做三杯，炒一炒。哦，煮海鲜粥都可以放。我装备了，我要求了。小仙女啊，脏话之说，太严重了，不用。还要吃什么？牛二两，啊干贝哈，好牛二两跟干贝哈。来，你吃牛二两，记得买200块，一人一份来，冷半块。牛二两的给你摆桌布了啊，多起来，打针那个。社团目前的人数大概12000人，社团的人数现在大概12000人。来，来，低低最低高低，来，长臂奥利来，今年能大破两，牛二两鸡腿排，来，阿哥有人爱牛二两不？大家爱问吗？来，牛二两鸡腿排，来，赶快，不要秀来，来，能低，来，低低，用煎的，用烤的，非常好吃，来，长臂，来，最低，谁呀？最低来，长臂。干了，
我跟你讲，你白配是跟这位联络，白配会跟这位联络，看到没有？白配是这位小妹妹，是这位小妹妹负责。你去社团问问题，他就会回答你。社团问问题，他就会回答你。他会详细的回答你所有问题。来三百公斤，你吃出来头的，对他进来，大哥要一份哦。你当你啊。来三百块，给你吃，欢喜不？来三百，来三百，来加多少一份？来啦，进来三百块。